今日我们来到嘉义市，我访问的是国民党提名的嘉义市长长线眼陈怡贞参选人您好。嗨，艺人好，各位永金台港后，南黑陈怡贞，我是陈怡贞。艺人好，主持人好，我们是老同事。对其实嘉义市的客家人口比例啊，大概在台湾全岛可能只比台南市多一点而已，大概只有6%。以客委会新的依照客家基本法为基础这样子的调查，以你勤跑基层，你觉得嘉义市里面的客家是不是真的像我们一般观众觉得它是很难发现的？我觉得很有意思的是，我不觉得很难发现，而且我是到处在发现，因为我自己乃黑哈嘎宁啊，我们就有几分之几的这个血统。那我从小哈，因为我从我阿祖的时代，我祖母的父亲在嘉义市哦，他是一个眼科医生，从那一代开始就在嘉义深耕。那么我记得呢，从我爸爸到我阿嬷，我们吃的菜，阿嬷煮的菜，其实就是有很多的客家风味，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不但不会难发现，而且还常常在发现。那我自己亲走基层的感觉是这样子的哦，其实在嘉义市有非常多的客家重点，怎么说呢？像我们在嘉义市就有整个的南台湾算是最大的一个包中义民庙，在我们的南田市场，它是大概民国46年的时候开始建立起来，等于是说有非常多人他们到嘉义来发展，所以发展出这个云嘉南最大的一个包中义民庙。所以呢，每年的许多的大活动啊，大家都会来这边参与，对我们来说是一个重要的生活的记忆跟一环。那另外呢，包括我们的政府跟民间也投入非常多的资源，像我们嘉义市的鹿寮里。鹿寮里这边有非常多的客家乡亲，所以鹿寮里现在有整个一个文化的园区，叫做我们的城市伙房。那在城市伙房这个区块当中呢，就有包括它的休息空间，包括它保存的生活记忆。那么对我而言，我觉得未来我还希望延伸，不管是文创造街、历史街区，然后还有公民团体，以及我们的客家的这些文化记忆的保存，生活的实践跟体验，我认为都可以在这个城市里面得到很多很多的发现，而且这个就从我们发现我们自己是客家人开始，因为根据客家基本法，只要我认同我是客家人，我就是。所以，目前在嘉义，我想，根据数据，那应该是还有2万人左右上下的客家乡亲的数量。但是我认为，认同自己是客家人，体验客家文化，以及我们从城市治理。这是一个生活的首都，文化的首都，客家文化在嘉义还有非常大的空间，等待我们发现并且体验。所以我觉得分成非常多的层面，不管你从语言，或从学习，或从空间，或从实际的区块，吸引大家在嘉义来面对跟体验客家文化都是可行的。譬如说，很多人在提的就是说，对呀，我们要不要说客家话？我们要怎么样来教育？譬如说呢，我们就会采取第一个措施，我们能够来盘点各个学校里面对于客语的教学状况。那么我们就可以针对我们的区块因地制宜，譬如说，鹿寮里是我们客家乡亲最多的所在，那这边的学校我们是不是针对孩子的客语教育、双语教学，就能够更进一步的落实？在我们的真正的社区的情况里面。那么另一个部分，包括在成人教育的部分，其实这个是嘉义很强大的一个区块。我们是一个民主圣地是很多的超级市民，所以一种公民力量的这一些的区块，一直是我们重视的。所以在成人教育的部分，不管是从社区或者是各种团体来推的时候，你可能有客家的美食，你可能有客家，不管你从米食啦、花布啦，各种技艺的传承，这个都可以落实在平常我们生活的里面。当然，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层次是从公民教育、公民团体这个区块来进行。我会觉得必须要全力的来支持各种的客家团体，而且在政府跟民间有一个很好的平台。那么，其实这几年我自己所参与的，因为我正在公共参与嘛，在过去不管从学生时代，因为那时候做像学生会的会长或学生议员，或到毕业我也做过基层的业务员，然后记者、主播、主持人跟易容是好朋友我们都在这条路上，那广泛的来观察台湾的一些的发展。那后来呢，我也参选立委的过程中一步一脚印，所以我们就接触了非常多我们的乡亲。后来我在行政院青辅会，那我所做的区块就是协助青年的创业，资金、贷款、补助，然后还有协助青年就业率的提升，
他还没有进入职场之前，我怎么辅导他？还有很重要，我们协助青年发展的方法就是鼓励青年公共参与，还有鼓励社区的志工啊，以及相关的这种关怀。你让他做志工，他就可以比较有更多的体验跟发展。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区块是我们当时鼓励青年人壮游。国际交流，也就是说，你透过旅行啦，你发现你自己啦，那甚至进一步你接触世界，接触台湾的文化，你可以更进一步把它推展成为你一生的志业或者是创业的区块，把它连接起来。那我在这个里面就看见，我认为客家文化，绝对是一个我们必须重视，而且有空间的发展。怎么讲呢？当时我们在青辅会，我们设立了50个壮游点。就是在全台各地有这样子可以壮游、旅行、体验文化的地方。那么，所以这种壮游点，它跟社区、跟在地、跟公民的力量、跟青年的发展，还有它实际的操作是结合的。透过政府跟民间这种平台，我认为客家文化用这样的方式把它连接起来，绝对可以让大家看见，不止发现，还有更多的体验。所以我把这一些我们当时在青辅会做的，包括青年返乡的这种力量，现在延伸到我对于嘉义市的城市治理的区块上面，我觉得它是重要的。因为譬如说，我重视青年创业，但是我们不是只有提供你资金、贷款、补助，我们要提供你最好的辅导。那么我就应该要告诉你哪里是可以发展的。譬如说嘉义，大家都只想到阿里山，或是来嘉义市住饭店。但是其实你有很多，在地旅行，在地消费，你在地消费才会带动产业、带动就业机会的区块，包括客家文化就是其中的一块。那么我们有没有可能开创这些的空间，然后处理这些的政策工具，让我们的乡亲或是客家青年来使用呢？当然会有。所以我的方式就是说，我觉得我有一个很重要的政见，就是我希望能够文创造街，文创特区，然后历史街区的文化再造。这里面就当然包括了我们客家的区块。你想想看哦，在嘉义，大家也有印象，它是一个有铁道的、林业的、木造建筑的一个具有历史的一个城市。譬如说，我们就推展这个森林铁路平地线，我们也争取它密集的行驶。然后你也看到很多的木构造的建筑，全台湾仅存最大的。我们把这些历史街区，还有这些的文物，变成大家旅行的一个重要据点，以及延伸的这些创业的基地。不管你是说像旧酒厂，它是一个文创特区它目前就是一个文创园区。然后譬如说，我们还有很多这样子的历史的地方，包括我们刚刚说到包中义民庙，包括我们的鹿寮里。所以我有没有可能在这些的空间里面，你更便宜的租金，然后更支持青年创业的这一些的政策工具，我给你资金不管它是从贷款的方式，或者是说第一桶金然后来支援这些年轻人，透过客家文化做相关的创业。然后我透过一个城市来帮忙你行销的方式，大家来这里小旅行，那吸引全世界来看见客家文化。然后当然我要有很好的辅导平台，在政府跟民间之间搭建一个区块，就是可以来帮忙这些希望在里面得到成长的人。我觉得这个是重要的。所以说呢，我们刚刚从像城市伙房，它不只是说一个生活的延伸的体验，它还有它的休憩园区，其实是可以已经启用了，好欢迎大家来玩的。然后它的空间还可以培力我们的公民团体以及客家的团体。那譬如说，我们还有像包中义民庙这些我们平常生活里面就体验的客家的这些技艺。那么，所以我们有没有可能在这个里面，透过政府的力量更加的鼓励，然后保存这些技艺，甚至有一些是实际的技艺，有技艺也有技艺的传承。我觉得这些都是重要的。你提到很多都是希望吸引年轻人跟帮助年轻人，是不是因为你发现嘉义市它非常就是跟我们很多偏乡一样，嘉义市不是偏乡，但是是不是你也发现其实年轻人是流失的，所以很多的政策会跟年轻人要扣上？对我来讲，为什么会这么专注在青年返乡的这一个轴线上面？我自己就是一个外流的年轻人，那当然有很多年轻人他想说他要去讨生活。我举我一个好朋友的例子他最近还就是
收集了很多嘉义的小旅行哦，欢迎大家来玩，把它写成书来出版。但是你看这个年轻人的例子，就是说我记得我20年前念大学的时候，那么我的同学娶了我们班的同学回到嘉义，结果呢他们生了一个小孩就丢给妈妈照顾，他们就去外地工作，然后等到他们找到工作，他们才回到嘉义市来发展，然后他们的孩子才老2、老3哦，1年1个的速度赶快生出来，你知道吗？他就是为了要回来照顾他的爸妈。然后他想要孕育下一代，他希望3代同堂，他希望5代同堂，而且嘉义这个地方，你的生活所费并不会太贵，而且我们其实在这么多年哦的发展里面，我们保存了很多原有的这个城市的氛围跟风貌，比如说历史的街区，它没有被开发或破坏掉。那么这个城市慢活的精神，其实是一个吸引大家留在这里，它是一个适合人居的城市。所以我把嘉义市定位在台湾的生活首都，人家说你来嘉义能当，你也当给我能当，你有文化观光、医疗观光、美容观光，大家都非常的健康，它本来就是一个健康城市。所以我认为说这个青年返乡的轴线是必要的，大家很期待回来，而且大家喜欢回来生活，那么我就必须要透过怎么样的方式，人讲少年人有头路，老大有教狗，我们要让年轻人能够有工作的机会跟在这里生根的机会，让长辈得到照顾，所以我就必须提出这样的政策工具，譬如说青年返乡。那么根据以前我们在行政院的青辅会的经验，我刚刚提出了青年创业，当时我在青辅会所提出的这个青年创业的启动金，我们有一支青年创业贷款，我又发明了一个启动金，叫做第一桶金加返乡爱乡加码。那一年总共做了3000多件，是有史以来青辅会从成立到现在最高的业绩。那么我会继续把它用在嘉义市，到目前嘉义市都还有年轻人在用这个第一桶金。所以除了这个创业的区块的政策工具，我们会来提供给年轻人他的创业工坊、创业工厂，然后来保障他之外，青年人他要找工作，那么我就必须要谈工商业的带动。工商业怎么带动？城市的空间利用怎么配置？我会透过都市计划的通盘检讨，然后来检讨说什么样的区块我有没有可能发展出怎么样的产业？它可能是文创的，它是绿能的，它是医疗照护的。那我相信客家也在其中，所以透过这样子的一个产业带动，你一手必须处理产业转型，你一手也必须处理这个产业的一个升级跟招商，你才有可能提供出这些的创业跟就业的空间。但是对很多就业的人来讲，我觉得还有个很重要的是劳工权益的保障。所以我希望透过的是像一个劳工权益基金来保障所有上班的人他的权益。然后呢，我也会强化，因为我们过去从事运动，不管是社会运动或学生运动但是我们现在进入体制内，我们必须要关注大家的权益，我们也会强化跟工会之间的这个功能让大家得到更多的帮忙，包括从劳教跟保障。另外还有一个区块，像我自己是一个母亲，我自己有小孩，那我就会记得说你为了去上班，这个孩子要不要给长辈照顾？你要不要每天给他带2罐母奶、带便当？这个是我的生活记忆，所以我会主张托老托幼的这一些的区块要完备。我希望在社区有几个老师、保姆照顾的人员能够进行社区的这些的托幼的地方来帮忙，让年轻的父母没有后顾之忧大家才可以放心的冲嘛但是我们要让长辈能够得到好的照顾，所以嘉义市本身就是一个高龄友善城市。那么我们更进一步的透过联合里为单位的这些托老托幼中心，长辈你可以透过这些日照中心的功能它不是养老院它是一个在地防止老化、在地救养的一个单位。他可以从社区里面，他碰到他的好朋友，他好像来上学，他有饭可以吃，然后这些吃的东西又是在地健康的食材，我认为这是必要的。所以几个层次，从他的创业或就业，劳工权益的保障，到托老托幼这些的区块跟社会福利，我们都必须做起来。然后城市治理的这个发展，我觉得都必须要来关注。所以你刚刚提到青年返乡，这的确是我
重视的一个轴线。那我认为嘉义就是文化跟生活是我最大的一个重点，文化优先的生活首都，所以我会用最大的力量来处理这个区块。那里面当然就包括我们的客家文化，我觉得嘉义市绝对有条件把它做得非常好。感觉你充分运用你之前在青辅会的经验，把它放到嘉义市，然后我觉得这个经验对你来说可能是很特别也很重要的，刚好也对你想要做的事情是相关的。那我们接下来谈到这次的选举，就是之前的青辅会对您是很重要的经验，那刚好您的可能对手或者说外界会有一些质疑，也是说可能您的从政的经验不足，可能只有青辅会，那您怎么去看？但另外一点很矛盾，就是嘉义市的确又是这次的很重点的选区，就是它其实是蓝绿非常势力是非常相当的。您怎么看您这次的选情？我反而觉得大家认为好像很弱的，就是我最强的。怎么说呢？大家认为最弱的其实就是我们的优势。我觉得我们绝对站在人民的这一边。那你可能会觉得说，哎呀，他比较年轻，那他的经历跟资历，他如何来展现他的执行力？可是恰恰我想要跟大家报告过去从公共参与的这个历程以来，我反而觉得我们可能有所坚持，我们可能有所突破，我们会有所创新，是我们的强项。我记得在青辅会的时候，当时在台湾已经不管是各种公民力量的崛起跟行动，包括我们成长的几十年的一个历程，都是很强大的。那现在就是需要政府这一块来跟。在青辅会的时候，我们就非常的关注，而且支持青年的各种行动。所以当时包括说学费调涨的问题，大家叫我下台，可是我直接也有跟教育部沟通，那次并没有涨，或者是说也有曾经有立委的关说案，我可能站的立场跟外界看的不一样，可是我们必须为了我们的青年及客户有所坚持，或者是说捐年终奖金，那我们就是认为应该要帮助弱势团体，我们应该要直接的讲出来，我们不一定要照别人所说的，也许这样子的直接说或直接沟通，跟一般人家对于政治人物的思考有点不同，但我反而认为这是我们最具有优势，因为我们知道人民在想什么。那我过去的工作经验，不管是业务员或者是说从事记者或主播的工作，也是必须了解大家的心声。所以我觉得了解人民心声，为你客制化你的服务是最有用的。它可以避免你在政务的推动上产生无感的问题。因为很多无感就是不知道用不到，所以没感觉就无感。因此那一年在青辅会，我扭转所有的政府业务的处理方式。譬如说，大家觉得这个青年要找工作，那青年都没有工作，你要不要下台？我盘点了之后发现，我的业务里面并没有帮青年找工作，但是其他的部会有。那我不应该帮忙我的客户？应该。所以我们就请各部会帮忙。我把包括劳委会。他们有所有帮人家找工作的，虽然这不叫我的业务，可是我们应该拿来给我们的客户啊，所以直接跟劳委会谈了一个0807888080077778888的专线，来服务这些所有需要找工作以及在这个工作的区块上面需要协助的青年人，跟所有年龄层的人，24小时都会通。然后还有像青年就业站2年12万青年出师计划等等的方案，我们提供给他。或者是我刚刚所提到的青年创业的资金，我们从这个劳委会、经济部、文化部有几十万不用还的，甚至客委会，通通都有这些方案。我应不应该作为一个平台跟通路提供给他呢？我应该，所以我反而觉得说这个是我的优势，我一定站在人民的这一边，提供他最直接的一个服务。那么我觉得，回归到这个选战上面，我觉得这一次的这个选举是一个新思维对旧思维，一个进步的力量对抗一个保守的力量，还有一个重视文化跟不重视文化的一个抗衡。所以我觉得呢，这个不是蓝绿或党派的问题嘉义一直以来是一个民主圣地，大家说是超级市民，大家有自我思考的空间，所以我觉得要做一个全民市长是不分党派不分色彩的。那因此我觉得我会非常坚定的来走这样子的路。那我也觉得应该要直接的了解人民的需求，而且处理在政务上。我觉得我们也有更大的
这样子的勇气跟执行力，而且我们更没有包袱，而可以来面对市政的进步。我反而觉得，这个不但不是弱势，这个是优势，这个就是大家在期待一个新的希望。那你好，访问的是民进党提名的港医师总长线野图像在参选人您好，你好，大家好。以您在嘉义市哦，就是耕耘这些年，我们其实知道嘉义市通常大家不会特别想到客家。那嘉义市现在大概我们说大概以客委会新的调查，大概有16000多的客家乡亲。那以您这些年在地的耕耘哦，客家对您还是一样很不清楚的吗？这样子这客家族群应该是台湾的第2大族群才对，所以我们常常在调查的都弄公，客家人啊，客家啦、河洛人啦，这2个都是最直接讲出来的。所以这当然客家族群在台湾是不可忽视的一个族群那事实上占的比例，那说也将近1/5嘛，所以这个其实是不少的啦。不过这个好像因为它跟以前那个闽南族群一样在文化上也许是有被忽视或是被刻意打压，所以变成说竟然有时候我们还搞不清楚我的朋友谁是客家人，反正没有特别讲，你都不知道。那很多人其实融合在一起，像我们家一个起外省，一个起客家，一个起台湾人。其实都混在一起，那但是一般在外面，你的朋友哪一个是客家人，好像没有特别的了解。不过嘉义市是一个比较特殊的，因为嘉义市是全国300年来第一个都市，所以呢有一些重要的设施，其实嘉义也有，比如像说我们嘉义的义民庙，是我们南部地区，包括台南、嘉义啦、云林等等，因为我们这个南田的义民庙其实是这个地方唯一的，而且最大的，所以其实也不是完全没有这个客家的文化，或是客家的那个留下来的这种我们的庙，或是我们客家的他们怀念的东西，不是没有，其实还是有的啦。那以您要是您未来当选了县长，您觉得嘉义市的客家其实它有点矛盾，就是说，其实它比例并不多，是，但现在各县市其实都渐渐希望乡亲想说，我们有没有一些资源可以来延续我们的传统文化跟语言？那如果您当选县长，您会想要这样做吗？那您的想法是什么？这个民主进步党一向是比较尊重多元文化，也就是说我们是比较尊重各族群，或者尤其是尊重弱势，这是民主进步党长期以来的想法。我记得我在做台北市卫生局长的时候，那时候刚好陈水扁做台北市市长，那是全国第一次县市长说我要在这里成立客家委员会，所以这在台北市市长的任内的时候我们陈水扁市长那总统后来做市长的时候，他其实做了蛮多跟客家相关的事情包括各种基金的成立啦，帮助一些节目啦，一直到陈水扁做总统的时候，甚至成立客家委员会。那台北市也有客家委员会，也是第一个成立的。那但现在是全国性的，那甚至还推动客家电台、电视台的成立。所以事实上是在民主进步党执政，不管从地方到中央，对客家人的重视，对客家文化的维护跟重视，其实是跟国民党时代是完全是不大一样的。所以基于这个我们民主进步党的传统，以及对各族群的重视，这当然多元文化的重视，客家文化的重视是非常重要的。以嘉义市比较，大家可能通常会觉得没有特别的客家聚落，可能就是鹿寮里那边比较多。
可是那大概1000多位客家乡亲，其实很多也不太会说客语了。那很多人都会说，像您刚刚也提到，平常你不说，大概也不知道是客家人，所以语言其实是我们的认同，客家认同很重要的一部分。那在嘉义市那么艰困，对客家语言来说很艰困的环境，您有什么想法可以让这些客家乡亲有办法把客语延续下去吗？是这个，我们一个文化或是一种语言啊，最重要的其实靠环境。你越多人用，它自然就生存下来；越少人用，它就没有办法生存下来。你甚至在学校去上课，回家不用，还是存不下来。这个就是为什么台北囡仔有当袂晓讲河洛话啦，讲迄个拢安尼袂练登的台语，也是一样的道理。咱讲一个腔怪怪安尼，这个究竟家有多少客家人？这个很奇怪啊！我才问过那个我们的林松兰。也就是我们客家协会的理事长，他说应该有3万个人吧，不过还有一些人隐性哦，搞不好还更多。我说好吧，但是我一查，我们2000年是23700人，那你刚刚讲又变成16000多人，所以这个嘉义市的究竟客家人多少都搞不是很清楚。那当然我可以了解到这种调查的定义也许变来变去。或是大家都是靠自我的认同来讲。我记得很早以前我跟苏贞昌主席那时候去做一次演讲到外国去演讲的时候，因为在座有客家乡亲，所以他讲了一个半开玩笑的话。他说，自从我们民主进步党比较重视客家文化跟客家人的权益，竟然客家人数增加很多，让他吓一跳，以为是客家人比较会生啊，那总会。人口会增加那么快呢？那你刚刚我跟你请教的时候说，我们2000年有23700人，那现在又变成16000多人，难道我们嘉义市的客家人又减少，是跑到哪里去？所以这个表示，第一，这个人口数可能不是太多。如果你再详细问他，那你讲不讲客家话？那恐怕就更少。所以包括林理事长，我问他你讲不讲？他说，因为家里他先生也是客家人，不过也是不讲客家话的客家人。那当然他就比较不讲客家话了。虽然他讲客家，他们还听得懂，但是不大讲。所以他变成说1/10以下的时间才会讲到客家话。你平常都是用中文，我们叫国语来沟通。所以这一点是非常非常文化上非常奇妙的一件事情。我们如果说要让这个人口数增加，但这些人口都不讲。那不讲这个文化自然也是消失啊，所以对这一点来讲，我是认为我们具体的当然可以按照原来做的，我们继续用资金来补助一些义民庙的活动，补助一些文化的活动。那更重要的也许来提倡客家的歌曲，因为唱歌会比较自然，你硬要讲话没办法，但是哪边讲的唱歌，大家就会比较容易朗朗上口。那这个是可以来鼓励的，比如讲我们来做客家歌曲的创作，客家歌曲的比赛传统客家歌谣的一些节目音乐节目，像这种就是比较可以来推荐的。当然，如果要真正的让族群有比较尊重、互相尊重我是认为未来的公务人员，如果他会多讲一个语言，我会考虑给他加5%。如果他再多讲一个语言，再加5%，再多讲一个语言再加5%。比如说他会讲国语，那不算，大家都会。你会讲台湾话就5%，再讲客家话再5%。如果你就开始会讲日本话再5%，你会讲越南话再5%就是这样子。因为你做一个公务人员就是公仆，公仆就在服务人家，你多一种语言，你就会多一种服务的这个能力。虽然大家都会讲中文但是你用中文讲，跟一个客家的老太太讲，你跟她讲客家话，她觉得很亲切，整个感觉都来了。你跟那个台湾那个河洛人，你就跟他讲台语，伊就讲呢就亲切的，这种亲切也是公务人员的责任，不只是把事情办好。所以我们可以用这样子来以考绩
加分的方式来鼓励大家多讲一个语言。那这个当然语言的认证不是什么困难啦，这个大概都已经办得蛮成熟了。但是我们只是说要用于鼓励措施来做像这种事情。那当然我们还有很多其他可以来考虑的啦。那这个有时候要考虑到市场，如果市场不够的话，你硬做一个客语节目，这个恐怕生存不下去，还是要由这个全国性的，像我们客家电视台来做才有办法。那如果是说地方的电台来做，可以，那恐怕要做一个完整的一个客家电视台，或是整个节目恐怕有困难。也许可以做一个特定节目，那让这些比较老的我们客家的朋友，他们也听得懂乡音，他比较容易了解到，然后要打预防针的啊，他们怎么在这个客家的电台上来宣布，可能比较亲切。这个我们是还可以努力的。不过我认为，最重要的还是我刚刚讲的啊，把这个东西看看能不能增加大家对这个客家文化的认同。这不是一种族群的概念，这是一种文化的概念。那族群我们就可以融合在一起。不过虽然融合在一起，我们还是要尊重各族的文化的特色。我们希望有多元文化，这是台湾最大的特产。台湾最大的特产就是多元化，也就是说我们是族群多元，而不是说大家一定要说一言堂讲都一样东西，不要，大家要多样性。多样性的话呢，这个才能够产生更大的创意，更大的创意，社会的进步才会更好，也会更加的和谐。所以这个文化的认同跟尊重，我相信是比族群本身还更重要的。也许人口我们没有办法把它马上增加，或是说让它的认同度一定增加，但是至少对文化，我们是可以来做一些事情。我们从客家再来讲到整个嘉义市哦，您这次主要主打的政见，您觉得嘉义市最首要改变或要做的是什么？客家人在减少啊，不是，是全部人都在减少。我们已经连续4年人口减少了，哪一个都市会有人口减少呢？哪一个省辖市甚至县辖市都没有人口减少的问题，只有乡下、乡村才会有人口减少的问题。但是嘉义市连续4年人口减少，这不是蛮奇怪的吗？人口减少，各种商机就比较不好做，所以我认为嘉义最重要的就要增加人口。那增加人口的方法有2个，一个就是要创造就业机会，找回嘉义孩子，也就是孩子没有工作，当然都跑到别的地方去呀。那我不知道客家族群的流失是不是也是因为没有工作跑到别的地方去，还是统计上的问题？但至少我们整个人口是下降的，所以我们要创造给年轻朋友更多的就业机会，尤其是知识经济产业，也就是说用头脑来赚钱的，像生物科技产业，像电脑软体产业，像机器人手臂，像机器人，或像各种自动设等等，像这种比较用头脑来赚钱的，我们认为嘉义市是蛮适合的。嘉义市有很多的地方比较好住，可以让这种知识经济来在嘉义生根成长。当然有一些制造业的就比较不适合，也许我们就要跟嘉义县、云林县合作，让他们成为开发的专区，我们嘉义市来做研发中心、展示中心，这样是互补是可以的。这是创造就业机会。另外一个直接可以增加人口的方式是鼓励大家直接移民到嘉义来住。嘉义27万，我们还可以容纳十几万，绝对没有问题。我们的这个幅员方便。那怎么样增加嘉义人口呢？最简单的方法就是请你来嘉义住。那谁要来这里住？因为我们这里有非常好的医疗资源。我们嘉义市的医疗资源比新竹市还多，所以我们人口比它还少。我们是全国第2的，我们的医师人士、病床人士、医疗资源都是全国数1数2的。所以呢，有这样好的医疗资源，你来这里住可以安心。何况有一个前卫生署署长，我在台大教预防医学，所以我结合我们的医疗团队、卫生团队，我们来跟
我们的市民一起拼健康、拼健康，荷兰市民更加健康。所以你来这里住，不是来这里住而已，你是来这里拼健康。那我们用这样子的诱因啊，希望大家一起来嘉义，预防老化，永葆青春。我们叫做防老城市，健康防老城市。我们不要在台北终老，不要在高雄养老，到嘉义来防老，预防老化。所以这个都是说我们要做预防医学，我们要做健康促进。为什么我们做得到？因为嘉义市虽然小，生活机能不错，我们有2条河流，我们有2个湖泊，我们离温泉很近，关竹岭温泉，我们离海边布袋东石大概30分钟左右就可以到。我们有很好的公园，各种生活机能不错，还有我们的物价指数不高，我们的房价更便宜，所以用这种条件，你来这里住嘛，来这里住1天，多活2天，有前卫生署署长所带领的医疗团队帮你拼健康，你何必在别的地方老？反正人都要老嘛，到这里来防老。那我们希望吸引家有一老，如有一宝的家庭，不是只有吸引老人，我们是吸引老人、大人、小孩一起来住进我们的园区。那这个园区里面享受天伦之乐，又有无障碍设施的环境，没有天际线的障碍，里面好像公园一样。这样子的一个园区，如果能够容纳1万个人，未来我希望做到5个园区。那这些房地产保证以后会涨价的嘛？那我们这个5个园区容纳5万个人的话，等于嘉义市人口的20%。各行各业，不管卖电脑的、卖鸡肉饭的、擦水泥米的，全部都会增加1/5的商机。为了这1/5的商机的增加，他就要再增加1/5的就业人口来帮助他做生意，所以各行各业就会有商机展现，人口就增加，那大家就靠钱通谈。所以呢，增加人口，我认为才是嘉义最重要的一个主题。现在最缺少的就是人。我们看这次嘉义市的县市长选情还蛮有趣，是它是一个竞争激烈的指标县市。虽然嘉义市人口并不多，就是它本来好像不会是1级战区，但现在其实大家说起来好像都是1级战区。您怎么看您的选情？因为人口不多的地方才会变成1级战区啊，不是人口多的。为什么？因为如果你让人民选择的话，多少都一样。但是如果你不让人民选择，越小地方越好操弄。那你们当然知道是哪一党长期以来在操弄选举，所以这个越小战区会越变成热烈的战区是自然而然是这个现象。比如像说，他可能就会想说，那我来搬一些人进来这边啊，投票啊，这叫幽灵人口啊。大选区很难搬啊，小选区很容易搬，一搬进来就差个3%、5% 的话，你就吓死人了。所以像这个幽灵人口可能会产生啊，买票也比较容易买啊，你不要买到那么多人啊。总统选举可能比较难买全国你怎么买？你要买到多少？那小区你一买就超过了啊。所以这个小选区是战况激烈，这是可想而知。那我们当然一定要相信嘉义市民的智慧，相信嘉义市民的民主素养，相信民主政治是在选贤举能，不是在选钱，然后把有能力的人挤掉啊。所以不是选钱举能啦，是选贤以能。真的要选出好人，那我们嘉义市民，民主圣地的市民，有这个受用，有这个民主素养的话，我们相信他们会选出好人。那当然，我们也很希望我们的对手国民党不要有这种传统的奥博。这个奥博以前从元早时代的做票，到目前买票，到赌盘吹票，到各式各样子的请人家去旅行、出东西等等，太多。所以这个部分我希望不要，我们希望大家都是完全按照能力来选市长。我们希望大家都能够从他的经历来选市长，看看他是不是有能力达成。我们当然也希望他从政见来选市长，不过政见大家注意看，不能画大饼比赛随便画啊，又变成马英九总统的633，乱画一通，这事就不好了。我们要看
画出来的政见是不是具体可行，是不是讲的有道理，那是不是真的可以达成？以这样子的一个他过去的经历，他现在的做法，未来是不是可能达成？像这样子的一个判断能力，我相信嘉义人的智慧。那我们可以讲，我们的能力都是靠自己拼来的。我们能够出来选，都是人民提名的，因为我们是全民调出来的。我们绝对不是上面的人钦点或上面的人的恩宠，然后把别人挤掉来选的。所以我们这个是实实在在的靠自己的实力，靠人民的提名来选市长。那我希望说，这是一个好的民主现象。我希望嘉义市的市民能够有这样的智慧，来选择他所需要的未来的市长，来做他的公仆，来替他们。